欢这个国产的火鸡面啊，其实国产的火鸡面不是那个三养，但是这个味道其实没有差，应该来试一下。试一天就只有用这个碗吃，然后买了一个蛋丝蛋糕。我说给他开了，一个公司用的蛋糕10块钱一盒。Thank you.